帅哥，你有没有看到一个戒指啊？我刚在这边遛狗，然后我家小狗突然开始跑，把我的戒指给扯掉了。我没看见。好，谢谢你。这里好像没有了。这个戒指是我妈妈送给我的，对于我来说非常非常重要。好，谢谢你。哎，帅哥，我找到了。啊？在我兜里面找到的，真不好意思，麻烦你了。闹了个这么大的笑话，谢谢你，帮我这么久，还浪费了你的时间。不如我们交个朋友认识一下。下次我有。没事，姑娘，别这么客气。那咱加个 QQ。那你扫我。成。你家小狗叫什么名字啊 ？Lucky 你好啊，真幸福，你有一个这么善良的主人。好了，下次再找你玩哦 ，Lucky。那我走了。好，拜拜。